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万能维修青岛老朱。电热水龙头有一个通病，就是漏水跳闸。这个故障呢，一般发生在我们使用热水的时候，家里的电闸突然跳了，没电了。合上闸以后，我们一开水龙头，家里的电闸又跳了。这种通病呢，就是里面的这个压力开关坏了。我们现在把这个水龙头打开了。大家看里面那个白的就是压力开关，我现在把它掏出来给大家看。水龙头里面还有一些温度显示的电路，我们可以直接把它剪掉不要了。因为压力开关破了，里面全是水，电路板已经被腐蚀了，我们直接用水口钳把它剪掉，多余的线都不要了，只保留主电路就可以了。这是一个超温保险，上面还有一些导热硅脂。我现在把多余的电路都剪掉不要了，什么温度显示啦，什么指示灯啦，全部都不要了。这些多余的线其实没啥用。我把这个超温保险塞回它的那个感温管里，这个线路看起来就比较简单了。这是压力开关上的硅胶垫子，大家看已经破了，水从它破口的地方流进了这个电路里，然后引起了短路，这是一个常见的易损件儿。我现在从网上买了一个一模一样的，尺寸都是一样的硅胶垫子，只要把它替换上，这个水龙头就修好了。这个安装也是非常简单的，我们在拆卸的时候可以拍下视频或者拍下照片，然后把顺序都记好了就可以了。这个硅胶垫子是由3个螺丝固定的。我现在开始安装了，这个压盖要用3个螺丝固定。硅胶垫子有一个白色的塑料顶针，要把它露在外面。我现在开始固定3个螺丝。我们上这3个螺丝的时候要均衡的用力，尽量把这个压盖上平衡了。这3个螺丝都是铁螺丝，可见这个商家呢，为了节约成本，都不舍得用不锈钢螺丝。下一步呢，就开始上这个塑料底座。这个底座呢，是固定触点用的。压力开关上面那个白色的塑料顶针呢，正好嵌在这个底座上。大家看那个空隙里面露出那个白色的，就是顶针。我现在开始上螺丝固定这个底座。这个光线稍微有点暗，我把它稍微移一下给大家看一下。固定触点底座的螺丝也是铁的，也不是不锈钢的，比较遗憾。我这里也没有这样的不锈钢螺丝，所以只能原样给它装回去了。现在上第2个螺丝，这个底座也是由3个螺丝固定的。好，我把第2个螺丝上完了，现在开始上第3个。底座我现在已经固定好了，大家看压力开关那个白色的顶针正好嵌在这个空隙里。我现在把这个动触点用砂纸打磨一下，因为它的触点现在比较粗糙，我用2000目的砂纸把它打磨一下，打磨平整了。现在这个动触点打磨好了，我们准备安装了。插上一个固定螺钉，然后再插入电源线的一端。这个触点呢是朝上的，那么触点的背面正好靠近那个压力开关的白色顶针。我们把水龙头打到热水的时候，塑料顶针呢随着压力会顶起来，把这个动触点给顶起来，让它和静触点接触，接通加热管的电源，实现加热的功能。这个位置合适，我们再开始安第2个触点。这是个静触点，这个静触点它含银的那一面，白亮的那一面是朝下的。好，现在开始固定。这个螺钉把红色的线头和静触点连接在一块儿，把它上紧了。好，这个水龙头已经安装完毕了。那么我们平常使用的时候呢，应该注意一点，这种电热水龙头不能用来洗澡。长时间加热，线路会发热发烫，有危险。那么我们尽量给它安一个漏电保护插头，